我是乐乐，爱订我的频道哦，嘿嘿嘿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坐阮列车精灵莲莲。顶一集，乐乐甲康康顺利入去坐阮车厢的亲子友善区，拄要坐去棒球站，是毋是真好奇我的身躯到底有偌长？甲乐乐康康继续做伙调节。咱敢要落车？也袂到，恁免紧张。恁看，车门顶悬有一个荧幕，咱当咧前往后一站，所以箭头是咧是咧。即马变做汉字咧信呢？当咧显示的汉字是阿东病院，代表后一站阿东病院就得要到哦。阿东病院站是哪线5号？阿东病院站是 BL05，哪线5号报唔对。恁听。阿东病院站得要到哦。囡仔兄、囡仔姊，恁若有机会坐台北坐阮，听车厢内底的广播，咧报站名的时阵，有几种语言？恁敢会晓分坐阮甲高铁，因倒位上无共款？康康，你认为咧？是毋是一个驶了较慢，一个驶了较紧咧？当然，毋是。敢毋是？安尼乐乐，你感觉坐阮甲高铁，啥物所在上无共款呢？车门啊，坐阮的门有2个门片，会对中拍开。毋过高铁的门敢若对一边拍开哦。听你安尼讲，因的车门佫真正足无共款呢。咱还阁爱坐几站才会到哈？这拄啊好有路网图，来，恁看。阿东病院站是5号，棒球站是7号。搁2站就要到啊！哎哟，你雄这大声，甲我惊一跳。蹦空着哪放上头，各种声音拢总有。坐车讲话轻轻啊讲，隔壁的人听会着。我听阿爸阿母讲，坐阮伫因细汉的时阵就有啊。乐乐讲了无毋对，台北坐阮是伫1996年通车的。若坐阮甲咱同款，就爱去学校。安尼台北坐阮已经读大学、研究所，甚至甲大人同款开始做工课趁钱。经过这么多年，台北坐阮的路网已经变敢若轻同款缤纷，有咖啡色的文湖线、红色的淡水信义线、青色的上山新店线、柑仔色的中和新路线、蓝色的板南线等等无共色的路线组成。有影像轻同款，七彩缤纷呢。以后敢会有那骹球色水的新路线、乌线甲白线？也毋过，窗仔门外口哪会拢乌乌？对啊，拢暗蒙蒙。我会记得坐高铁的时阵，常常会当看到美丽的风景。毋过若坐阮，窗仔门外口拢乌麻麻。迄是因为咱即马坐的南线、卫顶埔、西到南港展览馆这23个车站，拢是伫涂骹底哦。台北坐阮的车站类型会当分做伫涂骹底地下站，佮有伫咧地面的平面站甲高架站。其中以地下站的数量上济，所以坐阮的时阵，常常会感觉窗仔门外口乌麻麻。我会记得顶下去动物园，就看到坐阮徛伫足悬的所在，远远甲看，敢若一台细细台的红仔车。无毋对，动物园站是高架站。动物园？安尼乐乐伫坐阮顶悬，敢有看到啥物动物？哈？动物哪有可能走来坐阮啦？请问动物会用伫坐阮无？一，当然会使啊。一，有诶会使，有诶袂使的。答案是一，有诶会使，有诶袂使的。带路狗甲动物伴，亲像猫咪仔、鹦鹉兔啊，会使甲带咧做伙坐阮哦。
但是无开放价啊，也是坐阮，因为伊有可能会压着加坐。敢若带路狗会当家己行入去坐运站，其他的动物伴爱踮伫专属的笼箱也是宠物车内底，才袂致使因的头、骹、膝骨也是尾溜伫外口惊着其他的人。棒球站要到啊！倒边开门，我倒边伫遮无门啊！康康，你又搁咧讲生笑啊？车门顶悬的鹦鹉有答案哦，咱准备落车。做伙加入乐乐康康这座坐运之旅的囡仔兄囡仔姊，恭喜你完成本集的任务，会使甲我考出来了。我是坐运电电车，我叫做连连。刷落来，佫会发生什么趣味的代志呢？我会去伫收看小型市乐乐 TV， 咱后摆再会。多谢你的收看。若是有介意我、介意小型星，即马乐乐 TV 有专属的优惠哦。订小型星杂志，就会使看到阮搁较侪的故事，会使伫资讯栏看到搁较侪的资讯。爱记得订我的频道哦，嘿嘿嘿嘿。